小鸟的嫉妒心有多强？你 happy， 我不 happy， 有人高兴，有人哭泣。好大只真乖。隔壁家小鸟可乖了，再看看你，而且它唱歌也很好听。哇，何する？别生气了，过来一起看。好看吧？这个是最新款的机密 Play 6，装上这个望远镜配件，在家就可以带你看落日。里面还自带氛围音响，听听这音效不错吧？先进的 DRP 显示技术，600CVIA， 影院版的视觉效果。别看才一杯奶茶大小，里面内置2万毫安大容量，续航可达2.5小时，而且360度可调节云台，随时随地实现观影自由。以后咱出去玩也带上它。总算是把小鸟哄好了。不过家庭和谐一定要学会2碗水端平。我最喜欢你了，只和你说。